知名解谜冒险游戏《雷顿教授》系列最新章《雷顿的神秘之旅：卡崔尔人与大富翁的阴谋》，除了在 N3DS 上，现在在手机上也玩得到咯。这一次主角换成了雷顿教授的女儿卡特琳·雷顿，在伦敦开设了侦探事务所之后，凭着聪明的脑袋和第六感解开一个又一个的谜题。游戏中主要分成探索和解谜模式，在探索模式中，玩家可以点击人物和物件来寻找线索，只要找到够多的线索并且解开谜题，就能将事件钥匙全部拼凑起来找出真相。在解谜的部分，每个谜题都有独特的解法，需要玩家仔细思考，有些是拼凑图形，而有些则是猜谜游戏。当玩家毫无头绪的时候，也可以花费硬币来换取解谜的提示哦。有些比较复杂的谜题可以利用笔记功能，先做笔记再来一步步解题。最后玩家还可以帮卡特琳换装，让主角当个优雅又聪明的名侦探哦。なかなかいい感じ。